我今天来拍这个视频的原因呢，就是我刚从那个太浩湖的那个山上面下来，然后呢，因为我本来就是房车停在太浩湖那边，在那边滑雪，然后再加那个躲避疫情，因为太浩湖那边人很少的，然后我滑雪呢也基本上也是，因为我有自己的雪板，所以说我基本上就是不需要跟人接触的。所以我觉得那个是比较完美的一个计划，就是既可以躲避疫情，又可以就是说不会那么无聊。但是呢，事与愿违，因为这个疫情的关系呢，整个滑雪场北面的滑雪场都关门了，不管是大的滑雪场还是小的滑雪场。所以我那个时候呢，在太浩湖上面就比较尴尬，就房车停在那边，但是呢，就是啥都做不了，就只能待在房车里面，因为上面这个雪又很大嘛。然后更加让人沮丧的事情呢，就是说它不但滑雪场关门了，连那个房车营地都关门了，所以我不得已，我现在就是只能从太浩湖那边拖房车下来，然后来到这个海边。然后昨天我一直从太浩湖开到那个 Sacramento 那边呢，就是用了3个小时，因为就是下雪的关系嘛，就开得比较慢。然后呢，从 Sacramento 开到这边 Pismo Beach， 我现在所在的位置呢是 Pismo Beach， 是1号公路旁边的，然后它是2条公路了，101高速和那个1号公路都在这个旁边。所以我昨天开了差不多6个小时，就是把那个房车拖到这里，油就用了可能有$200多，所以这也是比较大的一个成本就是因为那个房车营地关门了，所以我今天找的这个房车营地呢，它没有关门。然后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它的营地呢就在一个沙丘的旁边，然后呢翻过这个沙丘这个沙丘是非常大的一个，可能走过去估计都要半个小时以上。就穿过这个整个沙丘呢，它会就是直接可以看到海了。事实上这边就已经能看到海了。然后我在这里呢，我觉得还是比较好的，也是既可以躲避疫情，然后又可以做一些户外的一些活动，比如说骑自行车。我把我自己的自行车也带过来，然后我把摩托车也带过来。所以说我可以，反正做总要有点事情做，我觉得，不然的话我确实就是非常非常的无聊。大家可以看到我这边那个房车营地，然后这边就是沙丘。我旁边隔壁的这些邻居呢，他们很多都出来露营了像我昨天晚上到这里呢，我就看到很多人整个房车营地基本上就全满了就是大家都出来露营然后在户外可能会好一点所以就是全家人可能祖孙3代吧，他们都出来露营，然后在那边玩游戏什么的，就是以这种方式来度过这个加州的那个禁盐令。虽然加州有这个就是禁盐令，但是呢，它不是强制性的，就是说什么像国内一样，就是它有这个人把守小区帮你出去，也不是这么严格。它这边就是这个加州的州长建议呢，大家都要待在家里，然后避免跟人接触，但是你还是可以就随便自己开车出来的然后我在高速公路上也看到超多的车，就是往那个南边走嘛我觉得是往南边走的车比往北边走的车多得多，可能大家都觉得说要往温暖的地方，所以我也是这么想的可能往温暖的地方会好一点，所以我昨天就到了这个地方，就是 Pismo Beach。所以接下来计划呢是在这里待1周到2周吧，我看他能不能延长我的这个时间，因为我预定的时候他只给我1周时间我看能不能就是延长到2周因为我觉得这个地方确实很漂亮，也有很多这个我开过来的时候呢，就看到有很多这种山嘛，就是小山，然后呢，我觉得可以做一些徒步或者骑自行车